直到分手方知他欺騙，而在痛苦之中卻又忘不了，仍在懷念着當天。原來夢是不可留戀，未有捉得緊已經改變，然後在某一天面前經過，懷了一聲再見。越是痴心永遠換來敷衍，然後說了再見也看不到愛緣。或許天真只信真情，一轉瞬有情。